你是林先生吧？宋牧师会在会客室等您。您稍等，宋牧师马上就来。你已经到了吗？我这边有点事情耽误了，很快就会赶到。我到之前自己小心点哦。这么正大光明的摆在桌子上，看起来不像什么神秘组织。林先生也对我们的药品感兴趣吗？药品？没错，衔尾蛇意思是自我吞噬者，也象征着无限大和循环。柏拉图形容衔尾蛇为宇宙的始祖生物，它是不死之身，并拥有完美的生物结构，因此我们的药也致力于增强生理机能，延长寿命，达到青春永驻的效果。听起来像是非法传销组织。不，我们的药物只向有能力购买的人提供服务，大概只有政客、财阀才能享受得到。不过以林先生林氏医疗继承人的身份，我很愿意与你合作。我这次来并不是为了这件事，我想找一个人，目前看来应该是你们的顾客之一。对不起，顾客的信息是保密的，况且我今天见你是看在徐秋的面子上，我们之间的账该还还是得还。我们之间的账？送这种东西来教堂也太目中无人了。小子，你要记住，对待长辈要学会尊重。你父亲对我来说也不过是个小角色，我根本不放在眼里。那什么人才能进宋牧师的眼呢？徐秋，你带这么多人进来想干什么？当然是救人。哦，我好像忘记告诉你了，虽然这家伙不愿意承认，但他可是我姑姑的儿子，也就是说他是武联会会长长女的独生子。你也知道，会长他老人家没有儿子，所以这小子目前是武联会唯一的太子爷。我在这里。什么？这么重要的事，你为什么不早说？我要是说了，还怎么理直气壮的进来？早就听说宋牧师锱铢必报，想不到下这么重的手。哎，我可怜的弟弟。哦，对了，花圈是我送的 ，surprise。许秋，你不要胡来，这里是黑白两道约定的安全区，你敢打破这里的规矩，一定会被所有人追杀。明明是宋牧师先坏了规矩，袭击了我们的人，怎么反咬一口呢？那是因为你设计陷害我。No， 是因为你蠢。我早就想除掉你了。光这个月，我手底下就有3个小姐被你们注射药品折磨致死，他们的家属整天在我办公楼下哭丧，害我赔了好多钱。哎呀，我这个当老大的，怎么能不替他们出头呢？既然是因为色欲犯下的罪，就应该用犯罪的器官来赎罪吧。我知道你现在一定非常愤怒，他这种败类早就该死了。拿着这把刀，他会带你体验前所未有的刺激和快乐。林默，你受伤了？你从医院出来之后去了哪里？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为什么会受伤？我没事，你走吧。不是说了吗？我没事，就算有也是我自己的事。哥哥难道想要我给你汇报一天的行程吗？管太多了吧。语气好冷淡，为什么突然发起脾气来了？怎么看都是遇上麻烦了。怎么说我也是警察，如果是在学校遇上了霸凌或者什么事，我可以帮你。是我说的不够清楚吗？如果一个男人对你这样说，就应该识趣的走开。哥哥这样纠缠下去，我也是会厌烦的。好直白。什么纠缠下去？我们2个说的根本不是一回事。就算是跟人打架，也不至于到流血的程度吧？明明流了那么多血，你什么都不说，反而更让我担心。真的好烦。说白了，哥哥到底是担心我受伤，还是担心我伤害了别人？你留在我身边不就是为了这个？不是这样的。放心，我没有杀人。你胡说什么呢？随便哪个当哥哥的看到弟弟这样，能不心急吗？更何况我从来没有觉得留在这里是为了盯着你。
原来他一直是这样的吗？就因为自己的精神问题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总是第一时间躲起来，害怕被人误解。他到底经历过多少次这样的事？不然，你留下来是为了什么？我们既不是真正的兄弟，也不是恋人，这样下去到底算什么？这样下去到底算什么？讲实话，上一次被拒绝之后，我们的关系就变得有些尴尬。那个，我们交往吧。如果是普通的恋爱关系，被拒绝就应该适可而止的拉开距离。我不愿意。硬要说留在他身边的理由，无非是担心他会被袭击。可是这些日子我一直在忙着案件的事情，并没有好好看着他，不然他今天也不会受伤。说来说去都是我太疏忽了，既抓不到凶手，又没有照顾好林墨，我真是个笨蛋。可是我可是从你8岁就开始照顾你，亲眼看着你长到这么大的人，就算明知道你这个小子又危险又麻烦，这么多年都从来没有想过离开你，还跟你那个，我算什么？等等，这样说起来，不就像是我从小就对他心怀不轨，被拒绝了还一直纠缠着他，就算发生了关系，还故意吊人胃口，听上去我好像个渣男啊！唉，真的是这样的话，现在才明白这一点，我也太迟钝了吧。其实我今天本来有个好消息等着告诉你，我跟局长申请由你来做犯罪学顾问。虽然你不是专业人士，但我觉得你蛮有天赋的，能申请到这个实习的机会。门开了。我有什么天赋？犯罪的天赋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怎么伤得这么重？到底是谁把你打成这样？你怎么还在这站着？快点躺下！我的天，出这么多血！哥哥真是不遗余力的想要把我拉向好人那一边的，可惜我怕是要让你失望。怎么突然抱过来？是不是很痛？实在不行，我去叫救护车吧。我不是让你走了吗？为什么就不能听话的走开？明明不喜欢我，却总是这样拿关心当做挡箭牌，让我变得这么狼狈。我什么时候说不喜欢你了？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喜欢不喜欢的？不拿自己身体当回事，也要有个限度。所以哥没有说不喜欢，是喜欢的意思吗？我怎么又问我这种问题？难道答应交往都不算是喜欢的意思吗？他究竟想要什么样的回答？顺应气氛的说喜欢明显不行，可他这么不安的盯着我，又不像是想要被拒绝。好烦，根本猜不透他想要什么。哥哥自己选吧，跟我进卧室，或者给我一拳，然后离开这里，再也不要回来了。进卧室？你这话题跳也太快了吧！原来只是要这样的答案。为什么我会有点失望？我又想要他说什么呢？不管怎么样，最重要的是先处理一下伤口，不然会感染的。你放心，你恢复之前我不会离开的。你走吧。哎，我说错话了吗？哥哥还真是给了我一拳呢。我终于知道这里痛是什么感觉。是我太卑鄙了，总是利用哥对我的关心把你留在我身边。我以为哥哥会喜欢上我的，只是缺少一个契机。我没法向哥哥证明我是真的爱着你，因为我天生就不正常。我对哥没有心动，只有强烈的占有欲望。我只能祈求，也许你能发现自己也抱着同样的心情喜欢我。可我越是这样急切的求证，越清楚的知道，英俊哥对我只是单纯的关心。这种感觉就像是拿到死亡通知单的病人，明知道所有的努力都是白费的。我不能再继续下去了，我害怕自己疯下去。混蛋小子，说什么只是关心，谁要关心到床上去？都答应跟你交往了，还是磨磨唧唧的，是不是个男人？到底我自己挣扎这么久是为了什么？结果你满脑子都还是在怀疑，真是的，越想越气。要我怎么样证明给你看？笨蛋。要
要被闷死了。他倒是睡得踏实。好疼！这小子是恨我吗？腰疼，不对，是浑身都疼。说什么身上有伤口，后来不是干得挺起劲儿的，感觉自己被骗了。不对，肯定是被骗了。哥哥身上真好闻，还留着昨晚的味道，好想再来一次。你打住，不要再说了，越说我越后悔。是我弄疼哥哥了吗？那干脆揍我一顿吧，反正我也打不过哥。总之这次就算了，下一次必须我在上面。占完便宜就装委屈，太狗了。还有下一次啊！不要做出一副认真思考的样子。现在可以说了吧？昨天为什么把自己搞成这个样子？我遇到了一些社会上的流氓，被袭击了。徐秋的话，这么形容也不算说谎。什么流氓敢明目张胆的动手？太不像话了！得通知片区的警察好好管理。哥哥不用担心，事情已经解决了。那个人已经被管教了，一段时间之内恐怕不会再见到他了。你的个性我一向知道，但这一次得罪的人非常棘手，我也无能为力。就算你保全了老爷子的外孙，但是本家也没有要留你的意思。拿着这些钱，找个安全的地方躲一阵子吧。您迟到了，林先生非常不喜欢别人迟到。还有，林先生不喜欢别人抽烟，也不喜欢别人靠得太近。最重要的是，千万别动林先生碰过的物品。一个老男人这么矫情，他不会还有洁癖吧？徐先生，您是少爷送过来的人，我不清楚您在外面惹了什么麻烦，但既然吃了少爷的人情，至少不要让少爷在林先生面前丢脸。寄人篱下嘛，我尽量。不是尽量，是必须做到。林先生身体不好，你最好不要惹他不开心，不然我保证你会比离开这里下场更惨。林先生，人到了。这不是长得挺让人兴奋的吗？难怪迷的姑姑连亲爹都不认。你已经长这么大了，你小的时候我们见过一次。有吗？完全没印象了。一般我见过的美人都躺在我的床上。我不常回来，你可以安心在这里生活一段时间。如果有需求，管家可以帮你安排干净的女孩，你自己不要出去。一旦你走出这里，就不要再回来了。毕竟这里只能保护你一时，我也不想惹麻烦。好吧。就这么被关起来也太无聊了。林默那小子把我送过来，是想要我查他爹吗？这么让人兴奋的事，你居然会停手？是谁改变了你？难道病治好了？小时候我可没少见你分尸动物，给我幼小的心灵留下了创伤。别装了，动物还不都是你抓来的？你只是喜欢看别人动手而已。原来一直为响尾蛇组织提供配方的是林氏的药研中心。找到自己家头上了吗？还查什么？干脆回去问你爸就好了。我跟父亲有个约定，我不能轻易回去。况且这份客户名单上的人，我还需要继续调查。不过，我可以送你过去。喂，我可不是你想使唤就使唤的人。我的手段你也是见过，我可以杀了他们所有人，然后告诉外面的人，是你带人做掉了宋女士。你觉得，在他们眼里我更可惜，还是你？还有，鉴于你没什么信用，这个人我要带走。还真是一表三千里，一点情面都不留。
我要是被抓到，说不出牧师的下落，恐怕会被折磨得生不如死。想来我是被林默算计了吧？以他的性格，怎么可能一个人贸然闯到教会去？这小子追着响尾蛇查，到底要干什么？不会真的要让 H 市翻天吧？那倒是挺有意思的。真讨厌被人差事的感觉。不过，有人？真是香艳呢。看来计划要变一变了。从你这弄到消息，还有更有意思的方法。从小就有人说我跟姑姑眉眼很像，仔细看确实有点像呢。喂，我可是溜进来的，怎么可能帮你叫人来？止疼药在抽屉里。我这个人向来经不住诱惑。徐秋，你在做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我可是你姑父。我当然知道，喝醉的又不是我。以防万一，还是要留点东西在手上。这么漂亮的肉体，突然有点不想跟别人分享了。